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，道听途说不如听我说说。大家好，这里是道听途说，分享不同的故事，希望能给您带来收获。明朝末年，江浙一带有个叫林聪的木匠，他原本是个孤儿，因无人管教，经常做些偷鸡摸狗的事，有时候还喜欢趴在富人家窗前偷窥。一天，镇里来了一位木匠师傅，他见游手好闲的林聪手脚灵活，人很机灵，便收他为徒。林聪本性不坏，其实他也想学门吃饭手艺，奈何没有师傅愿意教他。老木匠这么一说，他大喜过望，连忙下跪行拜施礼。老木匠是当地有名的木匠师傅，不仅技艺精湛，还心性淳朴善良，经常教导林聪要多行善事，勿生恶念。在师傅循循善诱教导下，林聪的性子终于有所收敛，变得规矩起来。镇上有户姓王的财主，王财主是当地有名的大善人，为当地百姓做了不少好事，颇受人们尊敬。然而林聪却不这样认为。一天夜里，他饥肠辘辘，去王财主家厨房找吃的，无意间看到这样一幕。王财主请来了一位道人，偷偷地在后院做起了法事。林聪定睛一看，大吃一惊，眼前的这位道人竟然和师傅有几分相似，若非他穿着道袍，还以为是师傅。王财主一脸恐慌，双手合十，一脸虔诚，低声说道：莲儿啊，王某无心害你，你安息吧，阴阳相隔，你千万别来找王某麻烦。说完，王财主又说道：风儿啊，王某待你父母不薄，你安心走吧，可千万别半夜来吓王某。听到这话，林聪惊愕不已。前段时间，镇里有传闻后山有恶狼，已经有2名女子丧生。这2名女子正是王财主的小妾莲儿和风儿，2位女子都有闭月羞花之貌。几天后，官府在后山发现了2条体型魁梧的狼，现场还有2位女子的衣物和首饰，此案便了结了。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林聪并未将在王财主家偷听到的事告诉任何人，只是在见王财主时，心生了一丝厌恶。老木匠来到镇里，平时除了教授林聪手艺，还四处转悠，说小镇有古怪，他要外出一趟。师傅，你要去哪里？林聪好奇不已地问道。老木匠神色变得凝重起来，为师总感觉到有一股戾气，只是查不到源头，请你师傅来帮忙看看。太师傅？林聪从来没有听师傅提起过太师傅，不过他没有多问，只是叫师傅路上小心。老木匠一走，生意清淡了不少。林聪在家里待着无聊，他经不住朋友劝，来到了酒楼吃酒。众人喝得尽兴时，有个叫马三的朋友说起了这样一件事。有一天夜里，他喝酒归来，经过村里的枯井时，竟然看到有个年轻女子在井边洗衣服。那女子长得还很漂亮，和莲儿有几分相像。有个朋友问是哪个莲儿，马三很干脆答道：还有哪个莲儿？就是王财主的小妾啊。只顾着吃菜的林聪听到这话，顿时就神色复杂起来。他在心里嘀咕，肯定是莲儿的鬼魂来了，说不定师傅说的戾气可能也和莲儿有关。几天闲来无事，终于有生意上门。傍晚时分，镇里的王婆婆找上门来，说她家侄女的洗澡盆坏了，要她帮忙修缮下。林聪问了一句：王婶，从来没听说过你有个侄女啊。其实他也纳闷，哪里有大晚上的去找人做木工活的。王婆婆笑了笑，老身的侄女一直在老家，
他夫君去世的早，一个人挺孤独的，最近才搬过来住。我这侄女有个习惯，每天夜里都要洗澡，所以还得劳烦师傅走一趟。听到此，林聪不再多问，收拾好工具就跟着他出发了。王婆婆的侄女叫王艳，长得很是水灵，林聪见到第一眼就心醉了。林师傅，麻烦您了。王艳的脸微微泛红，指了指有些破旧的澡盆，低声说道。林聪微微点头，姑娘放心，小事一桩而已。说完，林聪立马开始忙活起来。澡盆有些年份，修起来也费劲。林聪很是不解，王氏衣着光鲜，一看便知是有钱人家，怎么会连个澡盆都买不起？很快，他收敛心神做工，忙活了半个时辰，澡盆总算修好了。无意间，林聪发现澡盆里竟然刻着奇怪的符文，只是光线昏暗，看不清楚。这时，王氏已经给他端来热茶。王师傅的手艺真好，您辛苦了，要不先坐下来歇息，妾身先去试试澡盆。说完，王氏面露娇羞，更增添几分妩媚。林聪看得心里痒痒的。林聪本打算和王氏辞行，谁知他很快就钻进了卧房。在古代社会，虽然古人很重视洗澡，也只有王公贵族和大户人家才能修建起单独浴室。周礼中记载，王之寝中有浴室，像寻常百姓家一般，在自己的房间里洗澡，所以王氏就在自己的卧房内洗澡。说来也奇怪，林聪等了大半个时辰，王氏还未从卧房中出来，房内没有了动静。林聪实在是坐不住了，他准备去敲门时，正好王氏身披浴袍出来，和他撞了个满怀。然而王氏并未怪罪他鲁莽，反而顺势投进了林聪的怀抱。林聪把持不住，结果二人做了苟且之事。一夜风流后，林聪恋恋不舍地回家了。半路上走来一个老者，他是当地有名的风水先生，见到林聪后顿时皱着眉头，把他拉到一边。年轻人，你印堂发黑，步履沉重，必定活不过7日。林聪听了大吃一惊，从王氏家走出来后，他确实有一种昏昏欲睡的困乏。前辈，可有解救之法？林聪急得差点给老者跪下。老者摇了摇头，说他被阴气侵袭，恐怕神仙来了也无计可施。林聪懊悔不已，他准备去找王氏讨要个说法。二人无冤无仇，为何要害自己？谁知他原路返回，再次来到王氏的家，见到眼前一幕，顿时吓瘫。这哪里是什么屋子，分明就是一处坟墓。那该死的王婆婆！林聪气得咬牙切齿。第二天，林聪就病倒了，也是他命大。这时，老木匠回来了，他见到徒弟神色苍白，他大惊失色，连忙问林聪发生了什么事。林聪见到师傅，不知为何有种莫名恐慌，总感觉哪里不对劲。很快，他缓过神，长叹一声，将昨晚发生的事如实相告。老木匠叹息一声：“徒弟啊，你被小鬼吸食了阴气，恐怕时日不多了。”林聪听了这话，反倒是看开了。他笑道：“师傅，徒弟是自作自受，怪不得他人。来，张口，为师给你看看。”老木匠嘴角露出一抹怪异的笑意，被心细如发的林聪给捕捉到了。他大惊，蓦然间想起在王财主家见到了那位道人。他快速思考着，很快就有了决断。老木匠过来把脉的时候，林聪全身心戒备。突然，一声轻微破空声响传来，林聪反应很快，一个驴打滚堪堪避过。老木匠大吃一惊，回过神后笑了笑，
想不到你还有2下子。林聪后退2步，此时才看清那破空之物，竟然是一粒药丸。快说，你到底是谁？林聪强打起精神质问道。老木匠大笑，我是谁不重要，只要你在我手上，就不怕你太师傅不乖乖配合。话音刚落，老木匠身如疾风，步如闪电，眨眼功夫就拿匕首抵住了林聪喉咙。这时，一道黑影破窗而入，他的动作比假冒的老木匠还快3分。只见他手轻轻一弹，匕首落在地上。林聪和假冒的老木匠都大吃一惊。师傅！冒充的老木匠眸光中尽是恐慌。趁着他慌神之际，黑影之人快速在他身上点了几道血。然而假冒的老木匠像是明白了什么，他再次哈哈大笑，师兄，你的演技很高明，差点把师弟骗了过去。林聪不解，抬头一望，才发现黑影之人竟然是自己的师傅老木匠。师弟，你为了修炼所谓的长生不老之术，祸害多少良家女子，师傅他老人家知道了，在九泉之下也不会放过你。老木匠见自己身份被师弟青藤道人识破，苦心劝道。青藤道人一脸坏笑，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，贫道只要长生，其他人性命与我何关？说完，老木匠知道师弟已经走火入魔，不再废话，和他打斗起来。林聪心叫不好，师傅没有找来帮手，他已经处在下风，恐怕凶多吉少。想到自己是将死之人，林聪突然不要命地冲了过去，用身子挡住了青藤道人一击，然后对师傅大喊：师傅，徒弟只有来生再报恩了。青藤道人没想到林聪会突然出现，一时间愣神了。老木匠抓住难得机会，趁机踢腿出拳，青藤道人受了重伤。但是林聪整个身子如断了线的风筝，身子倒飞出去，然后重重摔在地上。徒儿！老木匠含泪大喊了一声，斩草不除根，只会祸害无穷。老木匠没有手软，一掌毙了青藤道人。师傅，徒弟暂时还死不了。林聪露出一丝笑意，他从怀里掏出一个铁块，原来他很聪明，提前在怀里塞了一片铁，护住了心脏。老木匠大喜，他给徒弟把了把脉，很快就神色凝重起来。正如那位老者所言，林聪被阴气侵袭，活不过7天。这些年来，他一直在追踪师弟下落，听说此处有女子失踪，他才追来，本想去找师傅来帮忙，不料师傅已经去世。好在徒弟聪明，当年他没有看走眼收他为徒。师傅，别担心，徒弟命大，死不了。老木匠听了连说3声好。说完，他一掌把徒弟打晕，然后将毕生所修的功力全部输给了他。等林聪醒来后，老木匠已经气力衰竭而亡。林聪痛哭了2天2夜，给师傅办完丧事后，他做了一名侠士，浪迹天涯，牢记师傅教诲，一生行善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看完这个故事后，不知道你有什么感想？欢迎在下方留言，不要忘了点赞和订阅，希望能给您带来收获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